已经的。哇哦！从这个芦苇开始啊，昨天我就在这边提前把草洞开好了，开了大概12个。的，来了，点点点！哇塞，哇，好大！已经的，真猛啊，这条鱼啊！非常累啊，稳一点，站很稳的。来了！上一次就在这个天然的草洞里面，连干3条3、4两了呀，还是有啊。哎，这什么鱼啊？我都没感觉到吃口啊！大鲫鱼啊！你看那个炮啊，看到没有？飘前面。哎，点，这不打着我，这妈的没他已经。哎，稳一下，已经的。哇，妈的，这不小啊！它鲫鱼跟鲤鱼一样的。完了，这个1斤都不止啊！我都测飞镖还怎么的？赶紧放下来！哇，这条1斤1斤半，等50等我朋友们。我和的鲫鱼大不大？你们自己看。这鲫鱼可能有大概在35到40公分长，多大哈？唉，哎是直接顶哟，好大呀！吃个好猛啊，朋友啊！开起来！看刚那个炮没有？起码得半斤以上，口4的条吧！哇塞，这个大哇！啊，朋友们根本钓不过来呀！草洞开多了。这房子后面的这片种草，估计好长时间没人钓了呀，都这么大的。哎，直接盯来了！哎，这么大的餐条，接口又掉了一条白条啊！朋友们，今天怎么都碰到白条啊？好几还那么大。